间让学生去测的时候哦，其实他们会很有乐趣，一节课去玩哦，其实会玩出很好玩的东西啦。那我大致上跟大家稍微就是这一些东西我们在做的过程里面，大致上再跟大家再稍微讲一下，就是其实轮子哈，它本身因为我们是用纸板去做的，所以它本身会有很多的变音，因为你不注意去拗点，要是光它斜一边哦，你注意去看那个轮子，有一些人没有去固定轮子，因为有时候轮子我们穿过去哈，穿久了那个洞越来越大，越来越大之后哦，不像我们开车。你去想象，那个开车哦，原本是直的，它跑的路线就很直。我下面轮子要做4轮定位，其实就你现在如果车子刚刚是跑歪的，其实就是你4轮定位有这个，哎呀，当然咱不要搞叠起这4轮定位，因为我们放上去，它轮子本身因为是纸板的关系，所以它那个洞哈、就会造成它轮子本来就会偏的。那我看到有一些老师很聪明，就用胶带刻意去把它封住，在两头去把它封住。封住的过程里面哦，第一个它在运转会顺，第二个就是它不会这样子左右斜，不会有偏角，产生偏角的行为啦。所以产生偏角哈，往往就是因为我们轮胎没有做好4轮定位。那这个就是在老师有兴趣做科展的哈，就可以去好好的去探究一下不同的这个轮子的一个过程。那当然你可以去猜你们家里面。不要的那一些玩具小汽车哦，你小朋友如果已经长大了，家里面一定会有很多玩具小汽车，其实那个轮胎都可以拆来用了。那如果再不行的话，就瓦楞纸板。我一直觉得瓦楞纸板，塑胶的那个瓦楞 PVC 的那个瓦楞纸板是一个很好用的东西。那包括车身车子的本身，你一样是可以用瓦楞纸板下去做。那吸管部分应该很容易取得啦。至于上面的气球大小，除了会影响到它推进的时间的长短之外，当然你吹得越大的时候，其实它上面造成的那个阻力，它车子在走的时候它会偏移，其实跟你那个气球大小也是有一点关系。你如果注意看我们刚刚的比赛我们比赛的过程里面，什么时间点车子跑最快？一定不是一开始，是最后那个快要结束之前。它的气球已经变得适中了，然后最后的出气量比较足的时候，它在冲是压线那一种感觉，车子会有压线的感觉。一开始因为太大了，它因为气崩落来简单嘛，所以你吹得越大，当然它可以跑得越久，但不代表说它一定是跑得越快。如果你要比快的话，那这个时候气球的大小是另外一个变因。那整体来讲其实。利用这样子的一个过程里面，我一直觉得说，你多听我来讲就无聊。开始你动手做的时候你就忘记无聊了。你也干嘛说，好像一开始要做其实跟我一样，我每次要去演习，然后叫他做物件其实我们做平大一在了。平大人总是会有那一种讲师，悄悄的走到你的身边说，老师，我你马上做起来。你就会去动手。你动手之后，你就会投入。其实学生的学习过程就是这样子，他一开始他觉得无趣什么的，当他开始动手的时候，他已经转换他学习的心态了。他一开始手过来当的时候头壳就开始修，然后开始有竞赛的过程里面，他头脑会动得越来越快，就跟所有人都一样，在学习过程里面，其实体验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学习历程。所以环境教育里面，我们不断的希望老师就是说，不只是让学生看一些知识性还是要有你还是要一些内化的东西。那知识性的东西完之后，你一定要让他有办法亲身去体验，你去做了之后，他才会保留在他的经验里面。否则的话，他看过的东西就忘了。就好像你今天来了一整天，或许到未来人家问讲你刚去演习创啥？老师讲的，老师是想你有问题，你敢会记讲那就不做解什么问题？这重点就真的就是这样。所以我们在教学生的一个历程里面，其实我们也是希望说，让学生把他们的热忱、环境的觉知历程，可以化成一个行动力。那个行动力才是重要，愿意跨出那一步嘛。他那个脚跨不出去不是就难讲啊，他把起来稍微叮当，那根本不是安尼嘛。他连那个脚抬起来的力气都没有，
他真的就没有办法去做所谓的环境的一个行动了。所以在这一个所谓能源科技的过程里面，你要让学生去体验整个的过程里面，我一直强调就是说，不管你是用怎么样的一个教学模式，你利用早上4个漫画也好，你利用现在动手做的一个风力车的一个组合也好，你都必须结合这样子的一个行动的一个技能经验，因那一再深植在他脑海里面，他才会往不一样的方向。那刚刚有老师在问我说这个东西哪里买？其实我一直觉得说，开始因为要上老师的课哦，我们没那么多时间让老师说动手一直做，从一开始去剪那个板模啊什么去剪，因为老师的研习时间都很有限。这只是一个观念，让你知道说有这样的一个东西，这个网络上就有哦，蛮便宜的。但是如果你在学校里面刚好你的时间，你综合课有那个时间，或者你有弹性课可以去做的时候，我往往觉得说，还倒不如让你把那个样子展示出来哈，让学生去找一些所谓的回收的一些耗材来，哦，不管它的耗材取自于哪里。它旁边的轮子要用那个光碟片也没关系啊，哦，够大轮嘛，大轮终于跑得快。我们我们要跑得快，跑得慢，哦，反正就是你不要说，你刚那个四方女工用光碟片照样还紧，我不跟你讲，我这个好像大轮看起来跑得快啦。好，那反正如果学校里面真的想要做的话，我一直觉得说，如果你时间够的话，就不要买这种制式的，往往就会限缩学生的那一种想象空间啊！一到你规定就是做出来的成绩的快，他不能去发挥说他们那一种天马行空，小朋友天马行空的那一种能力。所以如果可以的话啦，我一直觉得可以的话就喜欢盖章。那你一开始先告诉他说我们出来的东西大致上就是长怎么样，那你们要准备的材料有什么？你们要轮轴，你们要吸管，你们要等的东西。万一真的没有，那我们老师也会准备一份备用的嘛，哦，你就把备用的那一些瓦楞纸板啊什么拿出来，今日去找个展，你就来给老师借，你刚有借有还啦，哈，再借不难，你到时候再跟学生在这个过程里面再好好的去分享，或干嘛，这样子可能会好一点啦，哦，所以拉里拉扎，我不知道说今天这样子一个能源科技的一个其实我最主要是整个教学演示跟后头这个动手做的部分啦，好，让老师可以去体验一下整体的一个过程啦。那至于教材内容的话，我想啊，网络上的东西也很多很精彩，只是说老师有没有时间可以去把它整理而已啦。那我就把今天的这样子一个教材，反正我会放在旧馆国小，你们有需要的，你们就去找他们那个林主任、惠珍主任去跟他拿就好了。